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輔的阿修。今天我們來聊一個非常精彩的職涯個案，一位頂尖的病理學家要怎麼跨界轉型，去成為一個大型機構的領導者。這中間的思維轉換，其實藏着很多值得我們學習的策略。我們要把吳彥華博士這將近40年的旅程拆解成科學家跟領導者這兩本完全不同的劇本，來看看他是如何在這兩個角色之間提煉出共通的成功心法。待會的內容我們會分成5個部分來走，從他最早的信念開始，看看他怎麼一頭栽進去追查肝炎病毒的謎團，然後又怎麼從一個微小的蛋白質發現了醫學上一個巨大的難題。接着我們會跳到他另一個戰場，看看他在大學治理上碰到了哪些挑戰跟突破。最後我們會把這些串起來，看看背後那個共通的跨領域思維究竟是什麼。好，那我們就從驅動他這一切的那個核心信念開始吧。吳博士的整個職涯其實都圍繞着一個很簡單但非常強大的哲學，這個信念是受到一位偉大發明家的啟發。沒錯，就是愛迪生這句名言：成功是99%的汗水。這種對於努力跟堅持的信念，可以說就是他所有成就的底層作業系統。好，我們就來看看這個信念是怎麼支撐他打贏職涯中的第一場關鍵戰役，也就是對抗肝炎病毒。時間回到1980年代，當時的台灣可以說是 B 型肝炎的重災區。吳博士身為國家級團隊的一員，他們很早就成功複製出 B 肝病毒的基因，但很快的，醫界發現了一種更神秘，不是 B 型也不是 A 型的新病毒，也就是後來的 C 型肝炎。這立刻就抓住了他的全部注意力。你從這個時間軸就可以感覺到，基礎科學真的是一場超級馬拉松。從1989年，科學家第一次從基因片段裡找到 C 肝病毒的蹤跡，到10年後，1999年才建立出一個不完整的複製系統。又過了6年，到2005年，才終於有了一個有效的細胞培養系統。一直到2013年，完整的感染模型才建立起來。這前後花了超過20年，這真的需要極大的耐心。而吳博士的實驗室呢，就把火力集中在 C 肝病毒身上一個功能非常強大，也最核心的零件上。這個零件叫做 C 肝病毒核心蛋白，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病毒身上帶的一把瑞士刀。它不只是構成病毒外殼的材料，更厲害的是，它還能主動去駭入我們人體的細胞，去干擾細胞的正常運作，最後變成引發肝癌的關鍵角色。那他們團隊最重要的發現之一，就漂亮地解釋了一個當時臨床上醫生們都覺得很奇怪的現象。這個現象是，醫生們發現，如果一個 B 肝病人又同時感染了 C 肝，他體內的 B 肝病毒數量常常會自己降下去。為什麼？吳博士的團隊就從分子的層級找到了答案。原來 C 肝病毒那把瑞士刀，也就是它的核心蛋白，會直接去關掉B 肝病毒複製的開關。這個在1993年發表的研究可以說是完美示範了基礎的分子研究要怎麼樣去解開真實世界的臨床謎團。但有趣的是，這條線索追下去，又讓他們打開了另外一個更複雜的潘朵拉盒子。他們為了搞懂 C 肝的核心蛋白是怎麼運作的，就去尋找它在人體細胞裡都跟哪些蛋白質互動。結果他們找到了一個叫做 DDX3 的人體細胞蛋白。這個發現可以說是開啟了一個全新而且更巨大的研究領域。這個發現真的完美點出了現代醫學的一大挑戰。你想想，同一個蛋白質，這個 DDX3 在我們人體裡面竟然有2種完全相反的角色。在肝癌細胞裡，它扮演的是剎車的角色，可以抑制癌症生長。但是在其他大部分的癌症，像是乳癌裡面，它又搖身一變，變成了油門，反而會去促進癌細胞生長。哇，這就讓藥物開發變得超級困難，因為你用來治療肝臟的藥，很可能會不小心催化了其他器官的癌症。所以關鍵點就在這裡，這個叫做 DDX3 的蛋白質，它不只跟 C 肝有關，它還跟艾滋病毒、登革熱病毒、B 肝病毒的複製都有關係。它在我們細胞裡就像一個總司令，調控着各種最基本的運作。這種對分子世界窮追不捨的深度鑽研，可以說奠定了他職涯前半場的基礎。但人生最有趣的地方就在轉折嘛，一通電話就把他從實驗室
推上了一個完全不同的戰場。好，場景轉換，吳博士接任了國立陽明大學的校長。他一上任就面對一個非常根本的體制問題。陽明大學專攻醫學，但是他竟然沒有自己的教學醫院，這就像一個戰將沒有自己的兵權一樣，發展處處受限。他的任務就是解決這個長久以來的痛點。接下來發生的事完全可以寫進策略管理的教科書。他一開始的計劃非常宏大，想要聯合好幾所大學跟研究機構，在新竹蓋一間共用的醫院。結果呢，這個計劃因為各方利益擺不平，還有政治因素，最後失敗了。那怎麼辦？放棄嗎？他沒有。當新竹這條路被堵死的時候，一個意想不到的機會出現了。宜蘭有一間醫院，希望能由陽明來接管。他立刻抓住這個機會，最終成功建立了陽明大學第一間自己的附設醫院。這條路也間接為後來陽明跟交通大學的合併鋪平了道路。你知道從陽明大學在1975年創校到2008年終於擁有自己的附設醫院花了多久嗎？答案是整整33年。33年呢，這種長期的堅持也反映了他在這段旅程中領悟到的核心哲學。這句話說得真好，人生就是這樣，路走不通時轉個彎，可能風景更好。那麼，一個是在實驗室裡跟病毒蛋白奮戰的科學家，一個是在會議室裡處理複雜人事物的校長，這兩種看似天差地遠的職涯，到底有什麼共同點？接下來我們就來揭開這個謎底。如果我們把這兩個領域成功所需要的特質並排放在一起看，一個非常強大的共通模式就會浮現出來。我們先來看科學家這邊，一個成功的科學家需要什麼？第一，要有耐心去面對長達10幾20年的研究；第二，要對分子的細節有極度精準的專注力；第三，要有能力把基礎研究跟臨床上的問題連接起來；最後，是那種就算研究結果很矛盾，你還是要堅持追下去的韌性。好，如果你正在聽這部分，非常值得你筆記。我們把它跟領導者需要的特質做個比較。一個成功的領導者需要什麼？建立長期聯盟的遠見，應對複雜政治環境的策略思維，當計劃失敗時能夠靈活轉向的彈性，還有面對整個體制挫敗時毫不退縮的韌性。你發現了嗎？一個用的是實驗室裡的滴管，另一個用的是會議室裡的政策文件，他們用的工具完全不同，但他們底層需要的那個心法是完全一樣的，都是一種不屈不撓、紀律嚴明，而且能夠靈活適應環境的解決複雜問題的方法。所以最關鍵的一點就是，這種跨領域的思維模式，才是串聯起他整個職業生涯那條真正的經線。這就帶給我們最後一個，也是一個可以帶回去思考的問題：在你的工作或人生中，有沒有哪一條你覺得被堵住的路，其實正是一個機會，讓你轉個彎，去找到一片更好的風景？吳博士的故事其實就在告訴我們，有時候最大的成長並不是發生在計劃順利的時候，而是當計劃失敗，你被迫尋找一條新路的時候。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第一，在單一領域的深度專業，其實可以培養出一套解決問題的底層思維，這套思維可以應用到任何一個領域。第二，真正的策略領導力不是死守一個計劃，而是要緊盯最終目標，但在方法上永遠保持彈性。最後，不管是做研究還是做管理，那種能夠熬過數十年挑戰的堅持，才是最終能夠帶來巨大影響力的關鍵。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自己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